1903年12月17日，莱特兄弟首次试飞世界上第一架飞机飞行者一号，标志着人类对天空的探索进入一个新的阶段。随后为了满足不同领域客户的需求，各种超大型飞机被研发出来。今天的33号放映室，我们来看一看5个体型巨大的超大型飞机。图160轰炸机。图160是苏联研制的超音速远程战略轰炸机，它诞生于苏联解体前最后一个战略轰炸机计划，是有史以来制造的最重的轰炸机，目前仍在生产，至少有16架正在俄罗斯空军服役。1987年5月，图160开始进入部队服役。1988年形成初始作战能力。图160长54.1米，翼展55.7米，高13.1米，重267.6吨，采用4台库兹涅佐夫 NK32涡轮风扇发动机，最大速度2220千米每小时，巡航速度960千米每小时，最大高度16000米。图160拥有2个内部武器舱，可用于存放45吨重的军械，还拥有2个内部旋转发射器，每个发射器装有6枚 KH-55 巡航导弹或12枚 AS-16 短程核导弹，具备攻击太空卫星的能力。波音747-8。波音747-8是美国波音民用飞机集团制造的一款大型宽体飞机，是波音747系列的第四代，并且是目前唯一仍在制造的型号。波音于1990年代考虑设计一种高载客量的747机型，一开始波音只是简单的计划拉长747的机身并沿用777的机翼，但航空公司对此并不感兴趣。2000年波音对外宣称将推出新的机型来对抗空客 A380 的研究计划。2004年，波音宣称将发展一种747的升级机型，其设计理念接近 747X， 借鉴使用波音787的一些现代化设施。2015年11月14日，波音宣布该机型被命名为波音747-8。波音747-8长 76.3 米，翼展 68.4 米，高 19.4 米，可在典型的三舱配置下载运467名乘客，采用通用电气 GEnx 发动机，最高速度988千米每小时，巡航速度914千米每小时，最大飞行距离14320千米。波音公司从2005年开始接受订单，由于生产环节出现问题，直到2011年才交付第一架，截止目前共交付142架。与竞争对手 A380 相比，747起飞重量和所需发动机推力更小，并且每次飞行的油耗更少。美国政府也决定将空军一号总统专机升级为波音747-8，预定在2024年正式服役，取代现有的 747-200B 机型。安东诺夫安-225运输机。安东诺夫安-225是迄今为止全世界承载重量最大的运输机，也是迄今为止机身长度最长的飞机，由前苏联设计和制造，于1988年出厂。苏联解体后，这架飞机由乌克兰保管，由于经济问题，飞机基本上处于报废状态，直到2001年安225被重新改装和强化并且复飞。安225最大起飞重量640吨，飞机长84米，翼展88.4米，高18.1米，拥有6台进步D-18T 涡扇发动机，最高速度840千米每小时，巡航速度750千米每小时，最大航程15400千米，载重量达300吨。安225最初是为了运输火箭而设计，货舱形状非常平整，整个货舱全长43.51米，最大宽度6.68米，货舱底板宽度6.4米，最大高度4.39米。目前只交付了一架，第二架正在生产中。2020年，因疫情原因，多个国家先后租用安225到中国天津运输防疫物质。空客 A380-800。空客 A380 是空中客车公司研发的双层四发巨型客机，首架 A380 于2005年出厂。空客 A380 是目前全球载客量最高、体积最大的客机，从头到尾均为双层客舱，是航空界首架真正意义上的双层客机。A380 长 72.72 米，翼展 79.75 米，高度 24.09 米，最大可承载893名乘客，可选配罗尔斯传达900或通用电气的 GP7200 涡轮风
风扇发动机，巡航速度1050千米每小时，最大航行距离为15700千米。 A380 的客舱比上一代的客机更宁静，并因为有较高的气压而更舒适。航空公司可以在飞机上加装更多的设施，如休息区、酒吧、免税店及美容院等。阿联酋航空则为首架 A380 安装沐浴设备，供头等舱乘客使用，每次15分钟。由于 A380 油耗过大，且座位数虽然增加，但由于乘客并未明显增长， A380 往往无法满载，上座人数与机型更小的飞机相差无几，因此更小的机型反而受到青睐。2019年最后一架 A380 完成组装，至此 A380 正式停产，多家航空公司也因为巨大的飞行成本陆续封存 A380。梭齿复合体平流层发射双体飞机。梭齿复合体平流层发射双体飞机是梭齿复合体公司受平流层发射系统委托制造的空中发射运输机。该项目于2011年12月首次披露，创始人是微软联合创始人保罗·艾伦。飞机于2019年4月13日首飞，2021年4月30日第二次飞行。该飞机采用非传统的双机身设计，为目前人类制造的翼展最大的飞机。双体飞机能携带约250吨的货物，最大起飞重量为590吨。飞机长73米，高15米，翼展达117米，采用6台普惠 PW4056 涡轮发动机，最大速度850千米每小时，最大飞行高度15000米。飞机拥有两个驾驶舱，驾驶员在右侧机身，飞行系统则在左侧机身，两个驾驶系统都经过增压。为降低开发成本，许多飞机系统如发动机、航空电子设备、驾驶舱、起落架和其他系统直接采用波音747-400的方案。由于体型较大，飞机需要3700米的跑道才能起飞，它能够在11000米处释放火箭，可投送6.1吨的卫星到近地轨道，或者2吨的卫星到地球同步轨道，还可以挂载小型航天飞机。飞机是20世纪对人类影响最大的三大发明之一。大型飞机广泛用于货运、客运、军事等领域，大大提升了各领域的运输效率和灵活性。你还知道哪些大型飞机呢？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33号放映室是一档分享真实、有趣、好玩故事的节目，点击关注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的节目更新。如果您觉得本期节目还有点意思，欢迎大家点赞支持一下。我们下期见，拜拜。